一次卡梅拉，早上都忘记呀，干了哦。金刚。没有讲，哎，怎么看咚咚咚吃好几次了才一个哈？我看吃好几次怎么才一个？啊？呀？小的？啊啦？有食我知啊。啊，什么了？好不好？全部马丁，马丁全部冰起来啊！哎，怎么那么多马丁啊？啊，专刷鱼要用。哎，要不要拿个冰箱来冰？哦，你看看，凄惨啦，拢专刷鱼啦！哎，冰起来好了，我去拉一个冰箱过来了。啊，我去拉一个冰箱过来啊，这个。开几只？开几只？开3只？4只？啊，阮遐全钓鲨鱼。啊，哎呀！哎，那马丁要冰哪里？等一下来冰起来。哦，哎，它有一个马丁啊，一样啊。5只。啊，一只鲨鱼，哎，啊，来冰那个150的好了。阿弟啊，吃你对啊？有啦，你有食？有。我就看你创物件，我就看你食无条啊啥咧。有食啦，伊也真歹喙，可能食对啊。无条啦，食对啊，食2门的。你，哇，老爸来了，2个，2个还3个嘞。
挑一个。哎呀，都没有讲啊！奇怪，我最近都会忘记啊，没有想，好像起来两个都一样啊，常常有没有在想？哎，无咧想啊，敢若。一个、哦，两个，一个是北熊啊，北熊啊，这个我路把拖去的，我放一个就登去啊，袂晓北袂好势，街路。北一支狗仔就袂晓北啊，搁白熊两只白熊，白熊敢若因你讲敢若嘛花200桶呢，嘿，伊这扁形的较有价，扁这形的无，敢若加拉安尼无？唔知啊，嘛唔捌去甲查，遮好天啦，你甲看啦，遮好天啦。遮好天啦，你甲看，遮好天啦，搁用咧看日出啦，呀，搁用咧看日出，你看，啊，赶快打你，赶快打你，哎呀，怎么又断掉？啊，这两个拢两公啦，家里了。剩这两支也无起来，拢登去的。没有。跑掉啊！打你跑掉了，在后面呢，我看看，我去后面看一下。有没有？有3只。没什么吃，来换一个好了。2个，没有了。再去钓几尾啊？较无一卡。哇，10外。招会费，奇怪咧，啊，顶边拢买招会费啊，呀，他拄啊落一只吼。小的金工，小的，
收了啦，收了，没有出啥，打理好了。对，打理。到了，啊，到了。哎，这两个有个高调。哎，有没有勾到啊？勾到钩子而已啦。大金光，这个会不会掉啊？小心呐！几十斤，10斤有。对呀，刚才好像只有钩子勾到。哇，阿茂，小心哦，这个会跑掉哦。哇，十外比你这较大哦，较大。阿茂都找小的啦，啊，阿茂拢找1-2斤仔的啦，嘿嘿嘿。来了，2个胶啊，胶啊，好了，2个小的。掉胶啊啦！胶啊好。要不要一个去开船，还是一个来帮忙卡梅拉？没有啊，那个老爸上来哦，往外面跑了啦，应该是老爸。大哥啦，那边。哎呀，这边怎么打开是啊？下面有水的。没有，马达就坏掉。哦，马达坏掉。马达坏掉了。哦，打水洗碗了，洗碗那个。对，洗碗了。我现在里面好像不知道马达还有没有。现在。要拉过来这边的，没有铁条了啦，应该是没有铁条了。对啦，往前面跑了啦。OK 了，没关系，那个一点一点就好了。哎呀，老爸，小的，我还以为很大的。阿猫变人，我还以为100斤。2个大高。
啦，一个大缸的太多了。啊，阿丽，看这里，喂，哎，哎呀，厉害，这么瘦，哎呀，跟阿诺一样啊，瘦瘦的。那我这瘦的都拔，哎呀，不要瘦了。我就讲下去了，一定是老拔。上来，哦，上来了，哦，老板来了，个老拔，哇，这只较大，哈，但嘛唔正猛，慢慢一点一点就好。唔正猛啦，这你看这拢算小的了，哦，啊你来。阿诺，不是阿诺钓的哦，先讲，是阿弟钓的，来，1分钟。哦，哎呀，1分钟还没到啦，哎呀，哦。啊，阿弟钓了，阿弟。哎呀，你钓的哈，哎，人无介大只。没关系啦 ，OK 啦，不用啦，哎呀，对了，这样就 OK 了。2次了，哎，我不会骗你啦，一定要电动拿起来啦，2个不是阿茂电动拿起来就是阿茂，一定电动要一个拿起来啦，2次，你看那个怎么会跑这样？是不是2次？钓大组的啦啊！这个唔知安怎线来甲洗两粒。来啦，收啦，110啊！哎，快一点没关系的。看到没有？转2圈了。哎，现在这个才对嘞。啊，这两边啊，老爸也会这样，好吗？老爸也会这样，也会一直拉。啊，他们老爸一直扑起来，是不是老爸？哪有迄老爸才有饼头的？应该是红柑嘞，我他个无注意看是多只，几米只。2个小破线安尼啊，我叫讲卖叮当啊，洗一张脸啊！哇，老爸啦，你们看也知道，条线走遐粗咧。啊，上来了，应该是老爸吧？但是你平是看干哪？哎，上来就知道了。要不要开前面一点？啊，不用，钓竿弯过来就好。在打力呀，叫他在打力呀，在打力啊，很大。要不要开前面一点？啊，很干啦。
赶快过来嘛，木线拉的，很干了，哇，要赢啊！那接下来大高再一个，哎，来嘴巴，来，哇，好来，哇，这个70，等一下啊，何用？谁要？坑这大坑啦，不怪拉母一步啦，大一个啦，70斤了，回去称看看。回去再称看看啊！哎呀，口嗨呀，那个啊，帮忙了，你要拿什么？手套啊？哦，有了。挖大一点哈，上面要 S 啊，上面没有 S 那个都会按不掉，有了3个人也 OK。大高是吧？大高那边有一个小的大高，小的大高，小的大高 OK 啊。昨天的准备有包起来了吗？好的哈，对呀。要不要先挖一个洞？咱们先下去吧。哦。哎，小心哦，不要被昂杆压到。那个挖大一点。是啊。生油伊啊生油嘿，咱油的铁条无啊。哇，对。叫好，唔能叫另外一个搞着，拉好，对，对了，哎呀，有吃啊，口袋有吃不吃？阿妈有没有吃？等一下我再来啊，应该是没有很大的。很干了。小的，哦，阿茂跑到上面来。
小的，啊，好了好了，来打开，哎呀，哎呀，很干呐，微微落巴嘞。来慢慢，来，来过去，来，这家较大只，这家，前面好了。150吧，来，拉得起来吗？啊，40-50哦。还不到1斤呢，还不到1斤呢。阿茂几个？阿茂几个家啊？阿茂，好啦，阿茂跟你一样啊。鱼啊先拔起来，无海拔就加长。一只了，哟，好了，要袂吃你的，高一点啦。高一点，上来一点。喂，不是啦，加吧，你了。OK。有啦，跟朋友一样啦，3个就好。没有了。哇！Ati deh. Panas. Oh ya siap. Ati juga. Kamera bos. 哎呀，这个什么东东呢？哎呀，骗人！龟妹，咱金龟母啊，咱金龟母，鸟啊嘛有吼，这金龟母较大只，哇，金龟母1斤外，鸟啊2两。
加利亚啦，啊拄啊拢无你无看，哦，阿木，哎，阿木啊，叫啊，叫阿木，啊，恰章啊，哎，恰章啊。哦，恰章，你看这个不会拿起来嘣就放下去，对呀、拿起来久一点哦，比较厉害了。嘿，哇，加，啊，哎，2斤的。金龟木下面那个啊，